好，我是范冰冰，我是黄渤，我是甄子丹，我是成龙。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圆满成功，胜利召开，圆满成功。我们伦敦见。在华语电影节举办成功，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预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预祝英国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在这里祝贺英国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举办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黄晓明，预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任达华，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李芝婷。大家好，我是徐峥。你们好，我是白百合。大家好，我是王宝强。大家好，我是赵文卓。Hello， 大家好，我是黄奕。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圆满成功。我想祝福 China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London all the best， 加油！我们在伦敦不见不散。大家好，我是赵薇，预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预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黄甫，我是导演马世成，我是万箭穿心的导演王静。热烈祝贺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隆重开幕，胜利召开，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谢飞，是北京电影学院的教授，也是个电影导演。我是博大影业集团的总裁于东，热烈祝贺伦敦华语国际电影节的盛大开幕，祝伦敦国际华语电影节圆满成功。Hi, wishing all the best to all the people at the China Film Festival in London.Hi, this is Peter Buffett, wishing all the best for the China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in London. Hello, my name is Michael Bay, and I just want to wish the 2013 London China International Film Festival every possible success.